爱家人，从关爱自己开始，请与您的医生咨询有关接受乙肝检查的讯息。美国牙医当中，每12个人就有1人感染乙肝，而大部分的人会是我吗？我身边没有人有乙肝啊。而大部分的人是我吗？我没什么症状啊。大部分的人并没有症状，如果不接受治疗，将近1/4的人会发展出严重的肝脏问题，甚至是肝癌。我接受了检查，我知道我没有受到感染。接受检查是唯一的方式来知道您是否有乙肝，今天就咨询您的医生，这可能会救您一命。 City of Hope， 这里知名的科学家与医生合作，快速把新疗法从实验室带到病人身上。这里是医学创举发源地，这里唤醒免疫系统攻击癌细胞，研发治疗癌症的智慧药物，引领生物科技革命。我们创新疗法，帮助痊愈，真心关怀，承诺真正的希望。 City of Hope， 世界首屈一指的癌症研究与治疗中心。本节目由 City of Hope 赞助播出。无论快节奏慢节奏，健康生活最重要。欢迎收看健康慢生活，我是雪乔，每天为您传播健康资讯。每年的5月都是世界肝炎意识月，每年的这个时候呢，世卫组织都希望通过宣传各种关于肝炎保护肝的资讯，来唤起大家对自己非常重要也是负责排毒啊、调整代谢这样的器官的重视。那么在医学中呢，定义肝炎病毒感染呢，分为几个类型，分别是甲型、乙型、丙型、丁型，还有戊型肝炎的病毒。那么其中以乙型是最为严重的，96%的肝炎死亡病例都是由这个类型的肝炎病毒感染造成的。那么究竟什么是乙型肝炎？今天我们来连线郑医生啊，请他来为大家好好的讲解一下乙型肝炎。郑医生你好。雪乔你好。我想请问您啊，您能不能简单的讲一讲什么是乙型肝炎？为什么我们亚裔族群对我们的影响会远远超过其他的族群呢？乙型肝炎的话，就是它是乙型肝炎的病毒，然后就是说大部分是经过血液的传染啊，然后在我们亚裔的社区里面的话，主要是新生儿刚好在出生的时候被感染到，然后就说被感染到之后，它就变成慢性的带源。乙型肝炎的话，就是说在中国我们那个华人社区是乙型肝炎，然后在华人社区我们叫 B 肝，就是 B 型肝炎，就 AB 的 B。然后是什么病毒造成？是就是乙型肝炎的病毒造成，然后肝的感染。那为什么在华人社区那么重要呢？因为被感染到的比例是蛮高的尤其是我们在华人社区里面是垂直性的感染。好的，我明白了，谢谢郑医生。更多健康资讯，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凤凰卫视每周台官方微信平台。感兴趣的所有跟健康生活有关的话题，都可以在平台上与我们互动。接下来，让我们进入每日健身，跟着教练动起来。吸气，右手踢出伸出去，跟耳朵对齐，手掌打开要有劲。吐气，肚子缩，左腿踢出去，不要有弧度，所以要缩好肚子。吸气，手指都向前，脚趾都向后，两头拉。吐气，弯腰驼背，缩肚子，握拳，拳头跟膝盖对齐，挤近点，鼻子膝盖近着点。吸气，前后拉，不要摇晃，要专心。吐气，缩肚子，弯胳膊，握拳。那吸气，右手放下。